天哪，我的腿，我这是怎么了？天哪，难道我的尾巴要出来了？这可怎么办？哎呀，这怎么办？我这可怎么办呢？哎呀，好难受！快出来，出来！天哪！这是什么蟒？灵儿，我来了！灵儿，我回来了！逍遥哥哥，你怎么了？我生病了。什么病啊？蛇盘疮。说说你今天找我来干什么呀？是这样子，我也不知道给你爸送点什么东西，所以我给你爸带了一壶这个泡酒，你看看。哎，对哦，你爸呢？泡酒呢？哎呀，你说老爷子还挺忙的。对了，不仅有这个蛇泡酒啊，我还给你准备了一个蛇油的护手霜，你闻闻味很香的。嗯，是挺好的。嗯，我就先不用了，我用它的话有点画蛇添足了。是吗？这样天也不早了，要不你先回去吧。哎呦，你不说我还忘了，我告诉你啊，最近这外面有点不太平啊。听说最近有一个蛇精出没，我们得小心点。别紧张，我有一个特别神奇的宝贝。听说只要这个蛇精听到这个笛子吹出的声音，它的尾巴就会不由自主地摆动起来。这怎么办？这灵儿，怎么回事？这是逍遥哥哥，其实我就是一个蛇精，这是我的尾巴，这一切我本来不想告诉你的。这么说你不是灵儿？我不是。原来你就是传说中的假灵儿。没错，我就是假灵儿，但我也早就发现你的不对了，你根本就不是我的逍遥哥哥。什么？你看出来了？你怎么看出来的？刚才你吹笛子的时候我就看出来了，你手里拿的根本就不是普通的笛子，而是羊笛。没错，我就是杨迪。好烂的梗啊。那咱们赶紧走吧。走走。可以了。他继续要带来表演的是沈腾和贾玲，他们要演的片段我们先来看一看是什么。是出宝一宝，咱们的孩子，微臣不敢。你还在怪我，是不是？那晚的事，也有我的错，你不必自责。我对你好，也不仅仅是因为环儿的缘故。我好高兴。我从来都没有像现在这样躺在你的怀。好，就是这个片段啊。我要给你们的任务是，那么伤感的状态当中，每人要有一句台词的声音达到100分贝，特别大声的状态。而且呢，有一个规定的情境，当你们在完成这番对话的过程当中，皇上就在屏风之后，不能让皇上发觉隐情。哦，师处，你抱过孩子没有？你抱一抱，抱一抱，抱着那姑娘上花轿，臣妾抱。
抱不动啊。是错了，是让你抱孩子，不是抱我。可那毕竟是你的孩子呀。你还在怪我，对不对？微臣不敢，那晚的事也有我的错，你不必自责。我就想问你，这些年，哎呀，肺都快喝。我就想问你，这些年对我有没有一点点真心？有没有一点点？那日的酒并不足以让我动情啊。我对你好也不仅仅是因为甄嬛的缘故。真的吗？听到你这么说我好开心，我想开怀大笑。师叔，哦，皇上在后，这辈子我遇到你不后悔。孩子，师叔，你抱抱咱们的孩子。你好好看看孩子。不是我这眼泪跟我这粉底啊勾了芡了。拉倒吧，哪有眼泪？粉底跟眼泪一勾芡呢，我这眼睛就睁不开。哎呦喂，你哪有眼泪啊？吴丽老师，你能不能让我好好陪戏啊？你不要哭，你不要哭。我虽然已经残废，可是我们却可以永远永远在一起了。你要好好陪着孩子长大，不要让别人欺负他。大家回头看一下那个动作。沈腾抱起贾玲来。快来，快过来。那最后那个碎就是我碎了，是吧？醋醋醋，快来。一定要抱。对，自个儿起来了还。来，这儿，我躺你。我一起躺那儿啊。哎呦，我躺你腿上，这情调都没有。对，好。这样搂着我，搂着我。这表情，我从来没有像现在这样躺在你的啊。行了，有100分贝了。耶、yeah. ！不容易。我觉得虽然我们俩演到100分贝了，但是我们俩真的一点都不爱对方。看得出来。第三题的题目，平时喜欢听什么？哎，我提醒一下两位特工，这一轮你们可以指定对方的任意一个人说你想让他说的那句话。简单一点的，给他来一个。等一下，我要用一下特权。好，你想指定谁换？我要把蔡少芬老师的换成粉红凤凰花凤凰。粉红凤凰花凤凰，呀，可以啊，我再换一个。哎，哎，我说错了。白石搭白塔，白塔白石搭。白石搭白塔，白塔白石搭。白石搭白塔，白塔搭石搭。OK 呀、啊，来，就这个，好。你们先说完再说吧。好，来。那我也选我的特权。好，特权。白塔什么？啊。白塔加起来。白塔加石搭。我把国立老师换成。红鲤鱼与绿鲤鱼与驴。What？ 红换成什么？红鲤鱼与绿鲤鱼与驴。红鲤鱼与绿鲤鱼与驴。红鲤鱼与绿鲤鱼与驴。
鲤鱼。红鲤鱼，绿鲤鱼，鲤鱼。说什么呀？红鲤鱼与绿鲤鱼与驴。绿驴。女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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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女，红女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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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贾雷这边。啊，臣妾好像有喜啦。几位？贾贵妃好像有喜了。啊。哇，好像哎。不一定呢，不一定啊，都别传到皇上那儿去。那个我想个我的歌吧。我不知道你在想什么，我不知道你在想什么。最爱听这个。好，娜娜。我就叫那个香妃娘娘变成蝴蝶飞走了。这么唱啊。最爱听多瑙河直播。啊，多瑙河直播。多瑙。一歌多瑙河直播。波涛的波。波老的波。邓婷老师。最爱听春江花月夜。哦，好，春江花月夜，多瑙河直播，节奏来。平时喜欢听什么？臣妾好像有喜了。不是臣妾好像有喜了，是什么？白石搭白塔，白塔白石搭。不是白石榨石糖，是白石榨石汤。娘娘，白石和食堂的关系是？这什么呀？菜菜，我听完你说，我的血糖都上来了，我。哎呦，我胃疼啊！加油啊！好，换一句啊，换一句，来，继续开始。平时喜欢听什么？白石搭白塔，白塔白石搭。我是白躺白吃当，白吃白吃。臣妾做不到啊！我不到了，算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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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放过你，放过你，你太有毒了。换。化妆有吗？化，等我一下，化妆有吗？啊，胡子掉了，胡子。好，先给铁林老师粘一下胡子。白，来给我再一次，好，岂有此理！胡子掉了都。白石搭白塔，白石加白糖，搭搭搭搭搭搭白塔。我给你解释一下哈，白色的石头搭成白色的白塔，白石搭白塔。啊，对了，白塔白石搭，白塔白石塔。臣妾做不到。白石塔。为什么要白石塔？好，改了吧，我放弃了。这太好了，这个。换一个。我最爱吃猪扒包，翻译。我最爱吃啊！我最爱食猪扒包，好不好？我最爱食猪扒包，你最爱饮汽水。哦，好，再见。饮汽水什么？那个、喝可乐。菜菜，放你一马，不代表你可以这么改啊！放肆。这样这样这样，就第一句。我最爱食猪扒包。我最爱吃猪扒包。好，来继续了啊。平时喜欢听什么？香妃变成蝴蝶飞走了。不听香妃变成蝴蝶飞走了。听什么？红鲤鱼与绿鲤鱼与驴。不听红鲤鱼绿鲤鱼与驴。听什么？听我最爱吃叉烧包。错了，叉烧包啦，叉烧包啦。哎呦。我第一次见到菜菜的表情是，啊，怎么好啦？我会搞，大家都不会搞。没有想到，在这个环节，他居然能赢一次。什么居然？娘娘，我错了。啊，我错了啊！来，我们继续开始。平时喜欢听什么？香妃变成蝴蝶飞走了。不听香妃变成。
什么？我最爱吃猪扒包。不听，我最爱吃猪扒包。听什么？我不知道你在想什么。不听，我不知道你在想什么。听什么？那个贾玲，哎，那个贾玲好像怀孕了。你看沈公公，沈公公已经给喷成雕像了。你知道干冰的味道吗？